各位老师好，我是石文，初中组诗歌散文。仙侠寄险节录，作者郁达夫。要看山水的曲折，要是车路的崎岖，要将性命和命运去拼拼。想尝一尝生死关头千钧一发的冒险意味的人，仙侠岭不可不到。尤其是从仙侠关北路绕路出关，上关南28都去的这一条新辟的汽车公路，不可不去一走。车到关南，行经小甘岭的那个隘口，近看28都谷底里的人家，远望蒲城峰岭珠峰的清影的时候，我真感到了一种一则以喜，一则以惧的说不出的心理。喜的是关后许多险隘已经被我走过了，惧的是直往山脚的目的地28都虽然是只离开了一城抛石的空间，但山坡陡峭，直冲下去总也还有2-3千尺的高度。这时候回头看看仙侠关，一条石脊铺得像蛇腹似的蟒石的鸟道，却早已高高隐没在云雾与树木的中间了。